会冲你来的。皮带打滑，没啥纹路了。老妹儿啊，我拿条255皮带，黑的。来，等等的。下一步咱干点啥？那有我这样男朋友，你几点回家？10块，这俩一个人的，不通电，先换块电池，那就开关的毛病了。谁呀？哎，谁说话？哎，这开关连量都不用量，绝对是他毛病，输了跺脚，赢了剁粉丝的。